在关税战争、金融震荡加剧之际，4月8号，布兰登·比格斯重新发布了他1年前制作的视频，内容聚焦在美元数字化与全球金融震荡。在当前时局之下，这段旧视频的重现显然带有特别的提醒意味。视频中，比格斯回顾了神曾向他显明的多个意象画面。一张100元美钞在旗杆上随风飘动，纸面浮现如加密货币般的数字代码，预示美元将转为数字货币。购买力大幅缩水，美国主要银行冻结账户资金，房贷与车贷全面停摆，储户无法提款，引发大规模恐慌。黄金与白银在金融动荡中显现出价值变动。欧洲因战乱陷入经济危机，欧元岌岌可危。与此同时，中美贸易中断，货船停摆，供应链全面断裂，超市货架空空如也，人们排长队抢购食品，街头抗议此起彼伏。这一系列的画面构成了比格斯眼中即将到来的现实。全球金融系统正在经历一场彻底的重启与重构。比格斯指出，2025年将是关键转折点。神一再提醒，不要沉迷于每日新预言的更新，而要回头审视那些早已发出的警告。那些1年前说出的预言正在像多米诺骨牌一样逐一应验。这里我们将比格斯的相关视频内容整理成合集，供观众系统回顾，深入思考。神非常明确地说，整个金融系统都可以用一个词来形容，那就是欺诈。他们制造金钱的速度远远超过你努力追赶的速度。在准确预言川普遇刺后，布兰登·比格斯又警告说，美国即将迎来一场金融崩溃，人们根本没有时间反应过来，一夜之间就改变了世界。比格斯的这一预言立刻引发了广泛关注。7月24日，比格斯邀请了黄金2020预测频道主博尔尼，从宗教的角度分析了这场危机，宣称当前世界并非处于政治时代，而是圣经时代，一切事情的发生都有它的深层原因。博自述他是通过听到关键词和片段来获得神的启示的。他认为比格斯准确预言了川普遇刺事件，是神通过比格斯向世人显现，也印证了已故先知金·克莱门特10年前的预言。克莱门特曾经准确预言了911事件，美国第一位非裔总统，还提前10几年就预言了川普将当选总统，并有2届任期。博说，神指示他将克莱门特和比格斯的预言结合起来，以彰显神的计划的力量和深度。博表示，2500多年前，圣经中的先知但以理就准确预言了随后2500多年的历史，包括巴比伦、波斯、希腊、罗马的兴衰更替。而如今，我们正处于预言最后一部分应验的关键时刻。预言中说，一块非人手凿出来的石头打碎巨人半铁半泥的脚，象征着神将摧毁巴比伦，建立起永恒的神的国度。比格斯认为，圣经启示录中的巴比伦指的是美国纽约，而博则认为它代表着以纽约为中心的金融体系。博援引圣经耶利米书的第51章，其中把巴比伦描述为金杯。他表示，当年5月8号，载着来自英国的清教徒们登陆美洲，呼求建立一个在神之下的国家，并与神立下庄严的契约。多年来，美国通过传播圣经，提供经济援助和军事保护来影响世界，
成为全世界都想效仿的国家，犹如神手中的金杯。然而，上个世纪70年代，美国发生了2件大事，一个是1973年堕胎合法化，扼杀神创造的生命；另一个是1971年，前总统尼克松决定脱离金本位，这意味着不再依靠神所赐的货币黄金、白银，而建立自己的金融体系。这标志着美国人开始自视比神高明。博说，一旦脱离金本位，接下来就是印钞票。他举例，在美国，如果在2020到2024年这3年半的时间里，你拥有一套房子，这房子的价格可能已经翻了一番。这是怎么发生的呢？房子并没有好到原来的2倍。他说，真正发生的是他们创造了2倍的货币，因此房子的价值也翻倍了。他们就是凭空制造了这些钱。博说，神清楚地对我说了一句话：欺诈。整个金融系统都可以用一个词来形容，那就是欺诈。在脱离金本位后，1974年6月9日，基辛格与沙特签订协议，美国承诺为沙特提供军事保护，作为回报，沙特同意只用美元进行石油交易，并接受美国帮助开发油田。这项协议帮助确立了美元作为世界储备货币的地位。而到了今年的6月9日，沙特和美国的50年石油美元合同到期了，沙特拒绝续签，并提前与俄罗斯签署了军事协议。随后，俄罗斯核潜艇伴随军舰出现在美国东海岸，警告美国不要逼迫沙特。博指出，在圣经中50年有一个特殊的意义。在以色列人走出埃及回到迦南地生活的时候，上帝为他们制定了有关财富方面的律法，规定每7年要让土地休耕1年，称为安息年。这一年土地野生的出产归所有人，奴仆、寄居的外人和动物都有权享用，体现了上帝的慈爱和对弱势群体的关怀。每7个安息年，也就是7749年后的第50年，这是一个特殊的年份，称为喜年。在喜年，土地要完全休耕，被卖出去的土地都要归还给原来的主人，被卖身为奴的人都要获得自由。喜年的意义是防止财富过度集中在少数人手中，保障所有人的权益，也象征着新的开始。那么这个自诩比神更高明的金融体系，在50年后会迎来什么样的结果呢？博指出，70年代的时候，100万富翁就是顶级富豪，而如今在加州，每栋房几乎都值100万美元，甚至更高。70年代，美国全部的财富几乎没有超过10亿美元，而现在已经进入了万亿规模。而他们随时都可以继续往里面注入更多的货币，整个系统已经完全失衡了。博说，他们制造金钱的速度远远超过你努力追赶的速度。他举例说，2020年3月市场崩盘的时候，他们一夜之间创造了7万亿美元，并将这些资金投入股市。比格斯则描述了他看到美联储主席鲍威尔不断向一个气球吹气，吹得越来越大，建筑物在气球表面颤抖，接着它砰的一声爆了。博说，这就是货币供应量被吹进气球的过程。圣经启示录中讲到了巴比伦的陨落，博认为这就是金融系统的崩溃，因为它是一个彻头彻尾的骗局，是凭空制造的金钱，想印多少就印多少。当这个气球终于被吹爆，比格斯看到了金融经济的崩溃和由此带来的一系列可怕景象。社保等政府援助被切断了一段时间，食物券等也停止发放，人们开始暴动。
货架上空空如也，美国黑暗压顶。比格斯看到，川普会帮助美国度过这场金融危机。他看到，当川普在白宫椭圆办公室祈祷并呼求上帝的介入时，黑暗开始消散。这预示川普会赢得总统选举。克莱门特曾经预言，神会让川普成为一个祈祷的总统，尽管开始时他并不是。博指出，当川普遇刺时，鞋子飞出，如同摩西在西奈山燃烧的荆棘前脱鞋，象征着川普像摩西一样，在那一刻归向了神，彻底重生。博认为川普充当了摩西的角色。摩西把在埃及生活了400年，已经沦为奴隶的以色列人带出埃及，返回迦南。自从1620年5月8号在美洲登陆到2020年，美国人也正好走过400年的历史，并沦为了金融体系的奴隶，而川普将带领他们走过困境，绝处逢生。比格斯说，神会赐给川普超自然的智慧来应对这些挑战，因为圣经上说，如果我们谦卑自己，祷告并离开恶行，神就会医治我们的土地。比格斯看到5月8号上的人们围绕普利茅斯岩石与神立约的情景，神告诉他，这约仍然有效，神要恢复美国与他所立的约，美国将在末后的日子经历一次谦卑，进而重生。比格斯说，这就像分娩的过程，要经历痛苦。美国虽然不会像以前那样强大，但是可以运作的。比格斯也看到了，人们虽然陷入贫穷饥荒，但抛弃了任何宗派的隔阂，聚集在一起，建立社区，互相帮助和大规模精神复兴的场面。比格斯看到，川普将带领美国摆脱黑暗，走向复兴。但显然不是所有的人都相信这个预言。在总统选举的尘埃落定之前，阻止川普当选的力量相当巨大。他已经遭到2次暗杀。在克莱门特的预言中曾提到，太多谎言已经层层堆积，特别是在国家高层的职位上，巨大的敌人将威胁美国，试图削弱其力量。克莱门特还曾经预言说，敌人策划了一场与以往完全不同的阴谋，不是类似911的事件，而是一种奇怪的渗透。在人们感到舒适和享乐的地方，屏幕变黑，尤其是纽约的长岛和巴比伦地区会陷入黑暗，让人们恐惧，听从他们的命令。但最终敌人的计划将失败，这与比格斯有关电网和停电的预言不谋而合。博强调，尽管全球主义者制造暗杀和混乱，如同不信神的法老阻碍以色列人返回迦南，但神将用一击致命的方式干预，就像以色列人在红海边绝望地看到埃及的追兵，但神通过摩西用神杖分开了红海，让以色列人走了过去，把法老的追兵淹没在海水中，实现了彻底的胜利。博说，这是没有任何反制之策的绝招。博相信神会通过川普实施这一击致命的计划，就像摩西分开红海一样，会是奇迹和神迹。博说，你必须了解你的敌人，我们并不是在与血肉之躯战斗，而是与黑暗的势力作战。他指出，日内瓦圣经清楚地指示，我们是在与黑暗的君主作战，他们是堕落的天使。最终，这是一场灵魂的争夺战，撒旦将永远下地狱。有些人真的相信他们会逃脱惩罚，因为他们都被撒旦欺骗了。他还说，每个人都只能用自由意志而控制自己，神不能控制你。这就像亚当和夏娃，他们选择让邪恶进入世界。从那个时候起，6000年来，我们一直在应对这些问题。博认为，
我们并不是生活在政治时代，而是圣经时代。虽然看起来是政治问题，因为这些新闻铺天盖地，但实际上这一切其实都是圣经预言的实现。每个人能做的只是选择自己是站在神的一边，还是像法老一样顽固不化。尽管金融崩溃会使很多人的财富一夜归零，但这也是一场财富的转移。比格斯多次提到，神告诉他会照顾自己的子民，甚至为那些坚守着信仰、奉献时间资源却为生计挣扎的好人带来财务上的翻转。比格斯看到黄金和白银的价格大幅上涨，黄金飙升到每盎司$10,000，白银超过每盎司$175，预示着巨大的财富转移。比格斯强调，这只是他看到的情景，不是财务建议。博解释说，圣经中的赔偿标准是7倍，银价基础为每盎司$20，因此7倍赔偿就是每盎司$140，而这只是开始。他指出，神的介入可能带来更大的祝福，甚至会有30倍、60倍或者100倍的增幅。博说，我不是在说这一定会发生，但是当神翻转金融体系的时候，你无法阻止它的到来。关于金融崩溃开始的时间，比格斯曾说，他看到气球在10月会被吹爆，但他们试图压制到大选之后。那么这个金融体系的崩溃伴随着精神复兴会持续多久呢？比格斯说，神向他展示了4棵橡树，他认为这或许意味着4年。我认为按照圣经，末世是一个7年的周期。在但以理书最后一章中，上帝曾经预言末后有个3年半的时间点，神提示他把这个时间点用在拜登的总统任期上。拜登从2021年1月20日宣誓就职，到今年7月21日递交辞职信，正好是3年半的时间。因此这2位连线的时间7月24日几乎就在7年的终点。最后2位表示，他们对神的启示理解力有限，也经常犯错误。比格斯说，但他知道关于金融危机这件事会发生，无论是明天、5天后还是5个月后，它都会实现。2位强调，当这一切发生时，将是最好的时代，也是最糟的时代。这取决于人们固守巴比伦的一切，还是归向神。随着股市动荡布兰登·比格斯的金融崩溃预言不断地挑动着人们的神经。全球性的金融崩溃何时到来？在他7月底发布的一段视频当中他详细地描述了他看到的崩溃景象。虽然对于很多人来说这将是一场财富归零的灾难，但对另一些人来说却可以说是逆势成为了千万富翁。那么市场崩溃将何时发生？哪些人会在逆势中得到财富祝福呢？在7月23日的视频里比格斯分享了一个预知梦。梦里一位天使指着冬青树上的浆果说道：“看，这些浆果，它们是一个重要的标志。当这些浆果变红时经济就会崩溃。接着雪花纷飞，整个世界被白雪所覆盖。天使提醒他注意这些雪。接着场景一转，来到了室内，他的朋友们正在庆祝伊拉克货币蒂纳尔的升值，他们都站在一块厚厚的波斯地毯上，异常的兴奋。墙上还挂着圣诞花环，充满着节日气氛。电视中正在播报新闻，他的妻子正在一间白色的厨房里忙碌着为客人准备食物。然而比格斯却发现自己在梦里是死去的状态，没有人能看到自己。
天使解释说，你的自我不死去，就无法听到未来的事情。他们看不见你，因为他们呢还没有放下自我，他们听不见。天使金发碧眼，美丽无瑕。比格斯拼命地想警告朋友们，但他无论怎么叫喊，朋友们都听不见他。突然，地毯从他们脚下被扯走，电视上赫然显示着道琼斯指数暴跌，如瀑布一般，是一泻千里，跌幅高达数千点。比格斯不知道这会发生在多短的时间之内，1天、1小时还是更短。他说，我只看到指数不断的下跌，创下了美国历史上最大跌幅。这些人瞬间便失去了一切，开始哭泣。虽然他们最初投资的蒂纳尔已经升值，所有人都成了富翁，但瞬间就失去了所有，因为他们没有放下自我，无法倾听。比格斯试图在一个铜锅上写下一个公司的名字，告诉朋友们应该把钱投在那里，因为天使曾告诉他这家公司将会价值数十亿美元。当他的妻子端着托盘从厨房里出来时，看到了铜锅上的字，并喊道：“看看这个铜锅！”试图警告大家，不过一切为时已晚。比格斯来到外面，看到车道上停着一辆蓝色跑车，他在寒冷中呼出一口热气，将名字写在车窗上。不过一切都是徒劳的。他回忆起这个梦的开始，场景十分奇特。一群穿着长袍、留着白胡子的老人围着一个没有脸的人，倾听他的投资建议，然后激动不已地说：“这会让我们成为亿万富翁，我们能用这些钱支持神的王国。”他们非常兴奋。比格斯认为这个没有脸的人象征着神的力量。当时的比格斯刚刚长大成人，他尽力跳得高一些，拼命地想挤入这些老人的圈子里，恳求道：“请告诉我将会发生什么。”那个没有脸的人注意到了他，低声地在他耳边告诉他一个名字，梦境也由此展开。天使提醒他，只有放下自我，才能听到未来。比格斯警告大家，你们的生活充满了妥协和罪恶。如果今天去世，想进入天国几乎是不可能的，必须调整心灵才能听到神的声音。根据梦中的景象，比格斯认为市场崩盘将会发生在12月到1月之间的圣诞节期间。冬青树的浆果转红，雪和圣诞节的场景都指向了这个时间点。另外蒂纳尔的升值也是该事件发生的一个重要时间点。目前，中东多个国家使用这一名称的货币，比如说伊拉克、约旦、科威特等。美国的股市当中并没有直接与蒂纳尔货币相关的股票，但考虑到伊拉克和科威特拥有的石油储量居全球前列，所以蒂纳尔或许与石油股票相关。但比格斯也明确提到了蒂纳尔的升值，所以也有可能是指这种货币的升值。在梦中，他看到许多投资蒂纳尔的人一开始非常的兴奋，以为自己变得富有，但就在经济崩溃的那一刻，他们的财富是瞬间消失。比格斯说自己梦到的场景是如此的真实，感觉这并不是随便的梦境，而是上帝在提醒应该警惕那个时间点的到来。那么金融崩溃之后将会出现什么样的情况呢？在今年5月20日发布的一条视频当中，比格斯比较全面地描述了金融崩溃之后所出现的情况。他说他看到旗杆上飘扬着一张100美元的钞票，但这是数字版的。神说美元即将变成数字美元，购买力减半。这银行业冻结了所有人的存款，人们无法取钱，引起了众怒。人们无力偿还任何贷款，银行也全面地冻结了还款，但没有取消抵押品赎回权。比格斯说有些人说这是一场债务洗年，但我没有看到这样的景象。我不想添加或删减任何的内容，只想告诉你们神向我展示了什么。穿着体面的人们也不得不排进几英里的长队，试图在空空如也的商店里寻找食品杂货。
因为政府无法提供社会保障金、福利、食品券等援助，愤怒的人们走上街头，爆发了骚乱。国民警卫队呢，只得在大城市建立检查站，实行了军事管制。在多个视频当中，比格斯都提到了这是一个计划好的金融震荡。他曾看到沙特与中国和俄罗斯联手达成秘密协议，石油价格呢将突破每桶$200，这将成为全球范围之内的重大事件。他看到了一座巨大的水坝挡住了装满污泥和石油的大桶，使它们不至于掉落。桶子上面呢则标志着金融危机、银行崩溃等字样。美联储的不断放水印钞，本就使这金融体系十分的脆弱，再加上石油价格的飙涨，导致物价齐飞。比格斯看到被美联储主席鲍威尔吹得越来越大的气球，不久就会破了。但民主党呢，为了赢得选举，尽力压制。不过神告诉比格斯，一旦选举结束，这一切就会被释放出来。然后股票就像雪崩一样暴跌，人们变得是惊慌失措，一片混乱。美元是瞬间崩盘，大巴是彻底崩溃，整个经济体系仿佛在一夜之间就瓦解了。他看到代表美国的4棵橡树，认为这预示着经济危机将历时4年。第1年呢，情况来的是迅雷不及掩耳，人们是措手不及。接下来的2年更加难熬。大家都仿佛在泥潭里挣扎，到了第4年才终于有了转机，人们开始从困境中爬出来。而川普像个修理工一样，试图修复一艘象征美国的飞船，他已经4分5裂了。但川普获得了神赐予的智慧，努力将其修复成一架飞机，并成功让它重新飞起来。但神告诉比格斯，美国虽然可以重生，但永远不再是过去的样子了。他还看到美国、加拿大和墨西哥3国呢，共同创立了一个新的货币系统来应对金砖国家的威胁。因为金砖国家呢，试图在没有美国的情况之下，成为全球经济的核心。除中国、俄罗斯、印度、巴西、南非之外呢，沙特、委内瑞拉、非洲、埃及等国都会加入他们。最终，一面像中国国旗一样的旗子呢，是蔓延开来，覆盖了整个中东和非洲，还扩展到部分的南美洲。英国、法国、德国和整个欧洲呢，都会加入美加墨的新系统，试图与金砖国家抗衡。因为当美元崩溃时呢，由于俄乌战争加剧，欧元也随之崩溃。在这个动荡时期，人们在苦难中将经历心灵的觉醒，转向神。有人认为这一切呢是神的审判，但神说这不是审判，而是纠正。比格斯说，真正的审判呢是与神永远分离，而接下来发生的事呢，是为了让人们谦卑下来，好让神能够触及他们的心灵。因为人们现在充满了骄傲，不愿悔改，不愿归向神。可是呢，当你把他们真实的东西，通常就是金钱拿走的时候呢，他们的注意力就会被吸引。他说现在的经济系统呢是非常的脆弱，像薄冰一样，随时可能会崩塌。那些信赖金钱和投资的人将因为错误的信仰付出代价。神启示，美国的祖先们在普利茅斯岩石祈祷这个国家成为敬畏神的国度。神说，我不会忽视这些个祷告，我仍然听见他们，我会回应他们。比格斯表示虽然现在的领导层呢让人失望，但神会再次使美国成为一个公义的国家。他说，一场巨大的震动即将到来，伴随着觉醒和复兴。当然，并不是每个人都会参与复兴，也并不是每个人都会得救，但将有一场灵魂的丰收，许多人将会进入神的国度，重获新生。值得注意的是比格斯在后续的视频中强调呢，全球金融动荡可以使很多人的财富一夜归零，也可以使很多人暴富。那么财富究竟会转移到何人之手呢？9月30日的视频当中，他看到了一群人即将兴起。神告诉他，我的子民不会被遗忘，你们过去播种的财富的种子和牺牲的种子将带来丰收。许多人将成为千万富翁，你们奉献了时间，播种了努力，我是丰收之神，将赐予你们难以想象的财富祝福。
比格斯还提到，他起初不认识千万富翁这个词儿特意让妻子去查才知道他的意思。神向比格斯展示了一个财富丰收的意象。比格斯说，如果有人问我们要上天堂，为什么还要这些呢？他解读说，我们不会带着失败的姿态而去，而是要高昂着头胜利离去。看起来财富将转移到那些个忠于信仰并为神不懈工作之人的手中。信神的人要像大卫一样勇敢，站起来为神夺回土地，不能再消极和被动，而要成为神国的战士带着勇气昂首前行。在9月19日发布的视频当中，他还透露，神会派遣庞大的天使军队降临地球，帮助人们摆脱邪恶势力的干扰。许多人被黑暗所笼罩，迷失在毒品、色情和各种罪恶当中仿佛是无药可救。然而，天使会为他们撑起保护伞，使魔鬼无法再蒙蔽他们的心智，帮助他们自由地做出灵魂真正的选择。比格斯的预言为我们描述了一场即将到来的惊心动魄的风暴。他说现在不过是在风暴的外围，真正的风暴之眼还没有到来，我们即将进入一个前所未有的时期。那么比格斯所说的金融崩溃是否会真的到来呢？尽管现在银行冻结贷款，人们无法取钱，金砖国家崛起等情景依然难以想象，但金融崩溃和金砖国家联合的迹象已经开始显现了。沙特与美国长达50年的石油美元结算合同已经结束，沙特寻求俄罗斯的军事保护。与此同时，美国和各国不断大量印钞，导致通货膨胀严重，使金融体系变得极为的脆弱，岌岌可危。对于糟糕的前景比格斯并不希望自己的预言成真，他更希望人们通过忏悔和祷告真心归向神，从而化解危机。就拿圣经约拿书中，上帝派先知约拿去尼尼微，告诉那里的人这城即将倾覆的消息。结果尼尼微人非常重视，马上就洗心革面的悔改。上帝因此收回了惩罚，使尼尼微安然无恙。这正体现了预言的真正意义，是在于警示。若人们倾听并改变自己的内心，预言的结果或许就会有所改变。但如果置若罔闻，预言就很可能准确的应验了。然而金融危机对于每个人而言都是不同的，有的人兴起，有的人要经历苦难。希望我们的观众朋友们都有一双倾听的耳朵，在未来的动荡当中安然无恙，破茧成蝶。曾精准预言川普遇刺的布兰登·比格斯，在川普胜选之前就断言他必将当选。在过去的1年中，比格斯多次警告，2025年将黑暗笼罩，经济崩溃，战争升级，甚至发生一场夺走3.5亿人生命的瘟疫。然而11月上旬的几段视频中，比格斯却突然透露，川普的胜选可能带来意想不到的转机。那么2025年的世界将会是一幅什么样的图景？人类又将面临怎样的命运呢？在11月10号的视频中，比格斯描述自己看到了焕然一新的川普，被神的荣耀所环绕。他使美国与以色列结成兄弟般的坚定联盟，赢得了神的欣慰，从而带来了难以置信的祝福。而大约在1年前的视频中，比格斯曾经描述他感受到神的不满。神告诉比格斯，美国对以色列的支持不够。那时比格斯看到2025年如同原油一样粘稠的黑色液体和石油桶聚集在一个大坝的后面，美国的上空也黑暗压顶。而这一次，在最新的意象中，美国的上空却出现了厚重的保护罩。他看到川普启动的石油计划大幅提高了美国的石油产量。他说，墨西哥湾的石油和天然气的供应
足以支撑美国甚至全球的需要。还有创新的点子、智慧的降临，就像所罗门的智慧带来的财富。美国的国家债务状况也在好转，以色列的经济同样繁荣。比格斯预见地中海地区，尤其是以色列周边，蕴藏着丰富的石油和天然气资源，未来4年将为以色列带来巨大的收益。农业也欣欣向荣，硕果累累。神重申圣经出埃及记中的一句话：那些祝福以色列的，我必祝福；那些诅咒以色列的，我必诅咒。比格斯解读，所有的祝福、繁荣和财富将通过美国的支持涌向以色列，同时这种祝福也将回馈给美国，带来福祉和繁荣。在美国大选结果揭晓之前的20多天，比格斯一直在他的频道上带领观众祈祷。在11月1号，他称，当川普宣布获胜的那一刻，经济市场出现了激增，股市迅速上涨，人们的祈祷得到了回应。神将经济崩溃推迟了。几个月前，比格斯描述过看到市场崩溃的情景，场景是在冬季圣诞节的前后，让人感觉2025年前后的这个圣诞节也许就是一个非常危险的时间点。但比格斯在11月10号的视频中复述了他和神2天前的一次对话，听起来这个时间点可能有所改变。神说，我会延长恩典期，为期4年。比格斯问道，这意味着什么呢？神说，意思是我给了更多时间。比格斯又问，那么这是要崩溃了吗？神说，不是，我在给更多时间。比格斯说，我并不想推测太多，我继续为此祈祷，思考这多出的时间意味着什么。他说，我看到一层祝福的庇护，我不确定这个祝福的窗口会持续多久，但我确实看到了它的存在。他强调，如果美国人没有选择川普，局面将完全不同。川普的胜选和对以色列的支持让他感到有希望、有改变。比格斯强调，尽管许多人对这些话感到不满，但正如神所承诺的，支持以色列的人会得到祝福。这样看来，神似乎对以色列人格外的偏爱。很多人不明白这是为什么。比格斯分享，神向他表明，这一切都是亚伯拉罕之约的体现。那么什么是亚伯拉罕之约呢？以色列人的祖先亚伯拉罕对神无比虔诚，甚至在神要求他献祭爱子以撒的时候，也毫不迟疑地顺服，从而通过了考验。因此，神与亚伯拉罕立下了重要的亚伯拉罕之约，内容记录在创世纪12、15和17章中，包含以下承诺：土地的承诺，上帝应许亚伯拉罕及其后代将得到应许之地迦南。古时的迦南包括现今的以色列、巴勒斯坦、黎巴嫩、约旦以及叙利亚和埃及西奈半岛的一部分。后代繁衍的承诺，上帝承诺亚伯拉罕的后代将如天上的星星、海边的沙粒般繁多，使亚伯拉罕成为一个大民族的祖先，也就是以色列民族的始祖，成为万国祝福的承诺。上帝告诉亚伯拉罕，地上的万族都将因他得福。这在基督教中被视为预示着弥赛亚的降临，使全人类获得救赎的希望。割礼为盟约的记号，在创世纪17章中，上帝要求亚伯拉罕的所有男性后代都行割礼，以此作为这永恒之约的象征。神是否对以色列人有偏爱呢？这倒未必，神对他们的惩罚也是有目共睹的，不仅仅是2000年的流离失所，甚至在摩西带领他们出埃及的路上，
神就因为他们的种种背叛和不信神的行为而多次实施惩罚。而神曾经对勇于悔改的外族尼尼微人降下恩典。在圣经中，神称以色列人为映着景象的民族，而他也对比格斯说，如今的美国人同样映着景象。事实上，现代社会在进化论和无神论的影响下，许多国家民族不仅淡化了信仰，甚至让无神论盛行，把神抛在一边，自己为所欲为。以色列人的历史更像是一部警示现代人的教训，他们曾犯下的错误和罪行，现代人似乎正在重蹈覆辙。以色列人经历了历史上极为严厉的惩罚，如今来到神兑现诺言，将应许之地还给以色列的时刻，甚至带来幸福的千年王国。面对这一切，人们的顺服或反对，其实反映的正是对神的态度。无论人们是否相信，神的承诺已跨越数千年，始终在兑现。因此，人们的态度与选择大概率会直接影响着每个人、民族和国家的未来命运。那么接下来又发生了什么呢？11月1号，比格斯说，我看到纸牌屋倒塌的异象，金融局势再次变得动荡，日历快速的翻页，从2024年、2025年回到了1930年代的经济大萧条时期。10天后，他再次强调，我依然看见震荡即将来临，伴随着瘟疫和纸牌屋的崩溃，但究竟何时会发生？我看到了债务的重整，所有债务的问题浮现，美国将经历一个谦卑的过程，也许是1年内，也许是2年内。综上所述，比格斯提到经济崩溃延后，神延长了恩典期为4年，但是金融崩溃依然不可避免。具体的时间和程度似乎还是难以判断，或许取决于人们能否抓住机会，利用神给的恩典期，悔改并归向神。在11月1号的视频中，比格斯说，我再次看到战争升级，动荡加剧。神告诉我，惨痛会加速，痛苦会加深，正如分娩的痛苦。比格斯还看到了关于乌克兰战争的异象。他说，川普试图用强硬手段应对普京，但他感到处理普京需要格外的谨慎，就像走在地雷区。一些外国政权的领导人在过去4年内巩固了他们不应获得的势力范围，建立了强势地位，所以事情不如川普所期望的那样顺利。在11月10号的视频中，比格斯看到美国与以色列的结盟使伊朗因为恐惧而退缩，不敢再大胆的挑衅，而是采取小规模的偷袭。此外，比格斯看到普京和马克龙各自暗中筹谋，普京联合古巴、委内瑞拉及部分 OPEC 国家同时与中国合作，推动金砖国家新货币，而中国也借此谋求全球主导地位，计划袭击台湾和夏威夷。比格斯多次提到，世界将面临一场新的瘟疫，或将导致3.5亿人死亡。他在4月的梦境中看到川普总统宣布一种新病毒在美国爆发，更具传染性和致命性。随后全国进入封锁，国际和国内航班停飞，全美掀起恐慌性的抢购潮。11月9号，他把这个视频重新上传，显示这个预言仍旧有效。在梦里，比格斯清楚地看到窗外的树叶再次长出来，仿佛正值春天，和新冠疫情期间的情景类似。但是这一次的病毒并不是从亚洲开始，而是起源于欧洲，包括英国、法国等地。第二天，他又透露看到瘟疫与世卫组织以及实验室有关，称某些势力
利用疫情维持控制，试图建立一个新的全球秩序。类似实验室制造和全球秩序的观点，并非比格斯首创。对于新冠的流行，不少阴谋论者和基督教的预言家就认为疫情是人为操控的。不知是否有一天真相会水落石出。比格斯预言，幕后交易和暗黑势力将会浮现。当川普走进办公室时，他会逐渐发现一些被隐藏的真相。在未来1-2年内，他可能面临再次袭击的威胁。他说，敌人会不惜一切代价想要毁灭他的生命。除了政治经济方面的动荡和大瘟疫的危险，2025年世界还可能迎来一场史无前例的巨大自然灾害。2024年6月的一天晚上，神带比格斯来到地球上方俯瞰，他看到黄石公园的火山剧烈喷发，伴随着强烈的地震。美国西北地区波特兰和西雅图遭受毁灭性的打击。波特兰至海岸的土地断裂沉入海中，引发巨大海啸，海水涌入内陆，覆盖大片区域，也波及阿拉斯加和加拿大的不列颠哥伦比亚地区。大地在震动中燃烧，地震、火山喷发和海啸进一步引发了太平洋的动荡。巨浪袭击了日本，包括东京在内的大片地区被巨浪吞没。海啸也重创夏威夷及其他太平洋沿岸国家，灾难波及全球。这跟日本漫画家龙树亮在《预知梦》中看到的正好吻合。龙树亮看到一场毁灭性的地震与海啸袭击日本，导致大约30%的陆地被淹没，并波及台湾、菲律宾和印尼，造成严重灾害，也造成地壳抬升，形成新的陆地，将台湾、香港和菲律宾连成一片。而这次灾难发生在2025年7月5日。虽然2025年的世界充满了艰辛动荡，也会迎来信仰的复兴。比格斯还预见，在川普任期的第1年，全美将迎来一场信仰的大复兴。议员和民众在国会、白宫等地祈祷，信仰的力量充满全国，唤醒人们的信心。家庭生活回归传统，人们围坐餐桌共享晚餐，复古的布道会重新兴起，激励人们回归信仰。这场回归神的复兴运动不仅限于美国，还将蔓延至全球。他特别提到韩国和中国。川普胜选后，比格斯的预言勾勒出2025年以及未来政治、经济、战争和自然灾害的图景，既有希望与转机，也有黑暗与危机。他呼吁人们珍惜延长的恩典期，将信仰重归心中。他的预言不仅是对未来的展望，更是警示与提醒。谦卑、祈祷和信仰才能带来真正的转变。放下傲慢，归向神，才是人类真正的出路。在2025年第1天，布兰登·比格斯在他的新年预言中明确提到，加拿大总理特鲁多的日子已经屈指可数。仅仅5天之后，1月6号早晨，特鲁多就宣布辞职。不得不说啊，比格斯的预言真是精准的可怕。而这只是2025年大戏的开始。引人注目的是，比格斯在这次新年预言中罕见地不断提到共产主义，并且引用神的说法，称其为邪恶势力，并预言中共的小兄弟朝鲜金家王朝将土崩瓦解。那么中共呢？川普上任后又会发生什么呢？还有中美在巴拿马运河上的争端，财富转移如何实现？他呀，还真是说了不少重磅内容。
比格斯预言2025年将被称为战争之年，充满冲突，尤其是美国与中共将在巴拿马运河发生激烈对抗。他看到一条红色恶龙在巴拿马运河上振翅盘旋，神说那里有巨大的腐败。恶龙在空中倒飞，咬牙切齿，咆哮威胁。然而川普化身马戏团指挥，身穿黑色长尾外套，挥动一条长鞭，甩出清脆的啪啪声。每次挥动，恶龙便被驯服一些，节节败退。神告诉比格斯，这条红龙象征中共，还有一条较小的龙象征北韩，并说共产主义的邪恶势力跨越海洋，试图通过幕后操作渗透并影响美国政府，甚至攀附在美国身上。然而他们的阴谋将被粉碎，无法再兴风作浪。金正恩，神称他为小胖子，他的金家王朝将迎来土崩瓦解的命运。然而即将讲到朝鲜的时候，比格斯选择先讲特鲁多，让人不禁猜测特鲁多的事情会先发生。结果呢，确实如此。当时比格斯说，特鲁多将从他的位置上被移除，因为他带来的腐败已经触目惊心。神听见了加拿大人的呼求。比格斯引用神的话说，他身上的邪灵将被移除，让人不禁怀疑特鲁多与中共这个邪灵之间或许在利益上有某种牵扯往来。比格斯预言，加拿大将经历极左和极右的巨大分裂，随之迎来一场席卷全国的信仰复兴，为加拿大带来全新的改变和腾飞。而法国的马克龙也将下台。比格斯说，因为共产主义试图建立一个新的世界秩序，这是恶魔般的邪恶势力，它在欧洲产生了普遍影响。马克龙似乎是这种共产主义势力在欧洲的领袖，他阻止神的声音的传播，因此也会被处理。然后法国和欧洲都会迎来复兴的浪潮。那么中共的小弟朝鲜到底会发生什么呢？说回朝鲜，比格斯说，神对金正恩非常愤怒，宣告他将像古埃及的法老一样遭受灾祸。北韩的共产主义铁幕将被撕裂，压迫人民的金家王朝将彻底崩溃。金正恩和他的家族会像多米诺骨牌一样倒下，包括他的妹妹，因为他也是一个暴君。朝鲜人民将获得自由。比格斯看到北韩内部结构迅速崩溃，建筑坍塌。他不知道这是否是象征意义，总之局面是一片混乱。军方的高层将领向中共求援，希望稳定局势并寻找新的领导人。这是一个严峻的时刻。然而北韩将出现圣经级别的神奇事件，天使显现，奇迹降临，灵性的觉醒如同烈火燃烧，带来深刻的变革。自由与解放之风将吹遍整个朝鲜，甚至跨越国界蔓延至中国。复兴的浪潮将席卷整个中国大地以及亚洲各国。比格斯看到川普挥舞着鞭子约束列国领袖，在各国之间带来变化，并通过这种神赋予的权柄，在全球范围内带来一场巨大的灵性觉醒。然而神也说明，鞭子不是枪，动物会暂时低头，但不会消失，它们仍然在活动，只是被暂时震慑。他看到一头象征俄罗斯的熊暂时坐下，虽然他仍然准备咆哮和行动，但这暂时的停顿为俄国的复兴提供了一个窗口，也为中国和台湾的事情提供了一个窗口。比格斯看到旭日从台湾升起，光芒四射，很多台湾人向神祈祷，似乎预示着台海之间的问题不会很快结束，但神会给予台湾巨大的庇护。比格斯看到川普独自站在那里，挥动鞭子，看起来很疲惫。
因为世界的压力都压在他的肩上。神说，他不能独立完成，需要更多的人帮助祷告。1月20日是川普的就职典礼，比格斯看到一个香槟酒瓶正在被剧烈的摇晃。当川普上任时，瓶塞砰的一声弹出，泡沫四溢。这是一个庆祝的时刻，经历了长久的等待和积累，灵界和美国人民终于迎来了振奋人心的改变。他还看到了加密货币等领域的爆炸式的发展，像火箭一样快速启动，这将贯穿2025年第一季度。比格斯曾在圣诞节期间讲过，他看到5种具有实用功能的加密货币会爆发式的增长，其中包括比特币、以太坊、XRP 和它的支持币 XLM， 还有马斯克的狗狗币等。而其他没有实用价值的加密货币会像星星一样陨落。他说，加密货币最终会崩溃，但在一定时间内会有它的作用，也是一种神的子民进行财富转移的工具。尽管这种说法在他的评论区引起了不少的争议，但这确实也与川普近来对加密货币的支持态度相符。我们不妨拭目以待。比格斯之前提到过，他看到川普在白宫为国家祷告，当时美国面临巨大的经济灾难。比格斯说，自己意识到在之前那个全球一体化的计划中，那些人曾打算提前让美元崩溃，以便推行单一世界秩序，但神说他会延长时间，给他的百姓留下一段窗口期。比格斯看到黑暗暂时被提升到树梢之上，但并没有完全消失。他看到加拿大、美国和墨西哥联合起来，形成了一个统一的货币，称为 EMO， 以对抗金砖国家的挑战，同时利用加拿大的石油资源、墨西哥的农业和制造业以及美国的经济基础，使美国的经济好转。美国的经济如同一艘火箭从高空坠毁，然而川普拾起残骸，组装成一架飞机，又飞了起来。在这个过程中，美国将经历一次巨大的谦卑，而这一切的发生是因为美国过于骄傲，违背了与神的契约。比格斯看到美国建国之初，华盛顿和所有伟大的开国元勋们，包括来到普利茅斯岩石的先辈们，与神立下了契约。这个盟约像一个血之契约，以肌肉与纤维组织般的相互缠绕，象征人与神的紧密连接。跨越了漫长的岁月，契约有2面，一面是人的承诺，另一面是神的承诺。神的那一面从未改变，始终信守约定，但人类的那一面却几乎要断裂，只剩下几根细细的纤维勉强支撑。比格斯说，我们并没有坚持作为一个在神之下的国家，而是让妥协进入。共和党和民主党都做了许多不敬神的事情，这不全是民主党的错，共和党也有责任。几十年来，甚至几百年来，领导层都有缺陷。神完全有权利彻底切断这个纽带，说，你们没有履行契约，我也不必履行我的。但神以极大的慈悲坚守了契约。比格斯看到，当内塔尼亚胡和川普之间形成一种前所未有的合作关系，这个契约得以挽救并巩固。一条发光的金线出现，使契约的纽带从2股变成3股，因而倍加坚固。美国看起来仍然脆弱，但对以色列的祝福使它重获生机。因为圣经说，祝福以色列的，我必赐福；诅咒以色列的，我必诅咒。而以色列人与上帝之间也有一个跨越数千年的神圣约定。根据圣经创世纪的记载，亚伯拉罕之约是上帝对以色列人的祖先亚伯拉罕及其后裔的神圣应许，内容包括
将迦南地赐给亚伯拉罕及其后裔作为永远的产业。亚伯拉罕的后裔将多如天上的星、海边的沙，成为一个伟大的民族。上帝承诺，通过亚伯拉罕的后裔，地上的万国都将得福。而以色列人需要以敬畏神与信靠神的实际行动来回应，以彰显对约定的尊重和遵守。比格斯看到这份亚伯拉罕之约上面还有古老的希伯来文字，历经数千年，已经布满了厚厚的灰尘。神向他吹了一口气，灰尘散去，一切开始复苏。以色列的大地披上绿装，农业欣欣向荣，战事频发的地中海沿岸开发出难以想象的丰富的天然气与石油资源，一片昌盛景象。神说，我要在这末世的一代人中显现，我要彰显我的大能。因为川普对以色列的支持，这些祝福也流向美国。然而只有那些忠心于神的人才能真正得到这份祝福。比克斯说，你会看到一条分界线，就像当年以色列人在西奈山一样，那些奔向神寻求庇护的人得到了拯救，而那些退缩的崇拜金牛犊的人却被地震吞噬，被闪电击打，堕入深渊。就像圣经里提到的，歌珊地有光，而埃及却是一片黑暗。比克斯说，这是神在过去一周向他启示的内容。在2025年、2026年、2027年、2028年这段时间里，神会唤醒更多人，带来一次灵魂的丰收。比克斯说，4年是一个小窗口，如果瘟疫试图发生，这将使窗口更小，让我们有时间完成信仰复兴所需要做的事情。此外，比格斯也看到了即将发生的恐怖袭击。他说，欧洲多伦多和美国宾夕法尼亚州及纽约将会有强烈的恐怖活动发生，试图动摇世界，还会有大地震、极端风暴、火山爆发等自然界的重大灾害，也不断听到战争的声音在耳边回响。他说，在这些事情发生时，那些原本沉睡的人会开始醒来。总之，比克斯预言2025年会有2种截然不同的情况。真正信神觉醒的人将得到神的诸多恩赐，比如神迹般的医治、财富的转移等等，就像圣经中的约瑟一样，为未来做好准备。而那些对神冷漠或信仰流于表面的人将面临剧烈的震动，目的是唤醒他们。那些已经觉醒的人这时会非常的忙碌，好像戴上棒球捕手的手套，随时准备接住那些开始觉醒并奔向神的人。比克斯强调，对神的相信要有孩童般的纯真，相信神会成就他所说的一切。神应许2025年将是人类灵性茁壮成长的一年，将如火箭般的快速发展，进入新的高度。尽管比格斯的理解或许有他个人的局限，但面对不断袭来的天灾人祸、动荡的未来，他的预言无疑也是警示，提醒我们无论来自什么信仰与背景，放下傲慢，抛弃漏洞百出的无神论进化论，探求真理，寻求真理，才是人类真正的出路。好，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了，感谢您收看文史大观园，我是雪莉，我们下次节目再见。